当然了，在家庭呢，肯定是要放静音矿机，不要影响到生活作息。所以我买了一堆网路线，因为之后呢，很有可能会用到。大家看到这里有一台新的这个矿机，厂商寄给我的茉莉的一个机型，好像叫做 X16Q 吧，它比之前的这个 X4 算力还要更高，并且呢，它是6G 的这个机体。好，那刚好它今天到货，所以我就直接把它装上去吧。这边我也准备了一条我们自己的电源线，通常呢，大陆厂商他们的电源线功能是不一样的。这边它有贴一张条，它是1650 MHz， 然后加减 10%， 然后是6GB 的。它这个箱子呢，跟我们之前那个茉莉 X4 的这个箱子好像有点不一样哦。之前 X4 的箱子是这样，这是已经被那个海关解体了。茉莉的 X16 系列服务器，它里面其实很贴心的，它也附了一条电源线，因为它原本的在大陆的电源线应该是这种的，确实应该是换了包装，所以可以说它是 X16 系列的一个延伸版的一个产品。X16 呢，我记得它的这个算力呢是1980，它只有1650，而且呢它是6G 的 ，X16 我记得是8G 的，所以当然体现的就是价格，这台肯定就会比 X16 还要便宜啦。